你好，我是金佩彤。大家好，我是管清颖。我是沈志宽。我是张双南。我是许一帆。我是梁秋阳。我是张天。我是玉旭。三月十九号，量子大学。三月十九号，量子大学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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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五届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第五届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即将在杭州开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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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这里，我预祝本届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本届知识价值高峰论坛。本届知识价值高峰论坛圆满成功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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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时希望，同时希望，同时希望量子大学未来能够凝聚更多的知识 IP。未来凝聚更多知识精英，可以凝聚更多的知识精英，凝聚更多的知识精英。未来越办越好，未来越办越好，越办越好，越办越好，越办越好。以知识推动创新，让知识更具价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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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是吴小平。我是吴建博。张思宏。我是刘全伟。我是高群勇。我是王占刀。我是王奇珍。我是潘成。我是薛威周。我是王大峰。我是洪千武。我在量子大学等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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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